在这个变化多端的世界，越来越多的人呢开始意识到，在职场中追求稳定工作和晋升并非唯一的选择。那相反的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梦想着成为自己未来的老板。成为老板意味着拥有更多的自由，更多的掌控权，以及更多的机会去实现自己的愿景和激情。大家好，我是 Precious Sim 创办人，关注我，守护每份珍贵的托付。常常听到很多人高谈阔论这副业 Plan B Plan B， 但到底真正的副业是什么呢？很多人啊都想开启一份副业，无论是为了增加收入还是让自己得到成长，选择时啊都需要慎重。你一定没有想到，现在的我10年前居然是一名烘焙师。那在偶然的机遇下，我接触到了生命经理师这个行业，从而开启了我兼顾主副业的生涯。那起初呢，我纯粹是想给自己多一个机会去接触不同的人和事物，而不是仅仅把自己困在厨房内。那没想到哦，在短短的2个月内，我竟然把副业经营成了主业，甚至成为了团队的领导和一家公司的创办人。那作为成功转行的过来人，今天我将和大家分享一些实用的副业选择技巧。一、选择知识丰富的平台。选择知识面广泛的平台，可以让你学习到主业未涉及到的知识，从而拓宽视野，提高认知。二、选择复利式的好产品。产品的选择至关重要，冷门产品无论你多么的努力都很难赚到钱，而复利式的好产品呢更有利可图。三、选择和主业不同的行业。与主业相同的行业可能无法激发你的欲望，相反，选择不同的行业可能激发你的好奇心，开阔你的视野，并让你更有知识性和创造力。四、选择能够让你掌握新技能的行业。你的技能是无人能夺走的，拥有多项技能让你在不同领域都能立足，无论时代如何变迁都能保持生存力，为你的生活提供更多的保障。副业和兼职的区别在于不出售你自己的时间或劳力而获利。简而言之啊，你的副业不应该是下班后去餐厅打工换取时薪，那不是创业，而是兼职。真正高级的副业是你真心投入一项你感兴趣的事，将其当成创业去做，那经过轻创业的方式去开拓并持续的发展，且从中获利并成长，为自己的生活添砖加瓦。Nirvana 这个富贵集团呢，完美切合了上述的条件，它不仅让我以零资本开启了创业之旅，还提供了极高的销售利润率，而且处于一个几乎没有竞争对手的蓝海市场。正是看到了这样的成果，我决定将其作为我的主业，一步一脚印的到了今天。当然，开启副业并不是要求你一定要转行，而是在不确定的生活中增加一份反脆弱的能力。脆弱性是指在面临冲击时容易受损的状态，反脆弱性则是在指冲击面前表现出弹性和适应性。过于依赖单一职业可能使我们对其他的领域视而不见，而多样化的技能呢和经验对于未来的职业生涯至关重要。副业能够拓广我们的知识面，使我们具备在不同行业和领域中呢灵活的转换能力。这样的全面发展不仅能增加我们在职业上的竞争力，还能为未来的职业规划打下坚实的基础。综上所述，作为一名资深培训师，我坚定地认为副业对于个人的职业发展和全面成长至关重要，何尝不是一件好事？就好比给自己多留一条后路，以实现职场与副业的双赢。